好的，我是黄牛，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啊！大家对于平板的性能需求高吗？如果高的可以扣波1啊。以往在非 iOS 的平板阵营啊，我们看见的好像都是一些中端游或者说往年的旗舰新产品啊。很多小伙伴调侃啊，这个安卓平板啊就不配高性能吗？今天我们体验的这台 vivo Pad 3 Pro 就搭载了当下性能拉满的真旗舰芯天玑9300，实际表现如何？咱们实测走起。外观 ID 方面，我们这款是春潮蓝的配色啊，这看上去呢是比较淡雅清新的啊，全金属一体的机身，整个 ID 设计延续了上一代的风格啊，背面的这个镜头模组依然是圆形的，不过去掉了凑数的战术微距啊，主观认为方向对了，这么大的平板应该没人会用微距镜头吧啊，说不定9300就是这么省出来的。尺寸上这一次是13英寸的超大屏啊，你可以参考一下 A4 纸的大小，基本上就是一个长宽各窄了1厘米的 A4 纸。由于是大屏，它也塞进了一个11500毫安时的超大电池啊，所以它的重量呢也来到了679克啊。不过6.64毫米的厚度感觉上还是挺轻薄的。双手的质感也不错，内外二角也是一样的，边框也比较窄，精致感的上一代就不错啊，这一次也没有落下。直接来看最核心的性能，天玑9300 LPDDR5X 加上 UFS 4.0 这套豪华配置，再加上这么大平板的散热释放啊，想想就有期待。先来看一下直面情况啊，娱乐兔212万啊，在此之前搭载骁龙和天玑旗舰游的平板分别是小米 Pad 6s Pro 的骁龙8.2和 OPPO Pad 2的天玑9000。我们也都跑了一下，你可以看差距。CPU 方面 ，Geekbench 6单核2212，多核7462啊，属于9300正常水平。GPU 方面，Cybermark 最高是5280，稳定性86.7%啊，同样领先明显。落地实测，小白测评数据库4.0模型最新标准下啊，这王者120机制 ，vivo Pad 3 Pro 平均帧率119.4啊，帧率看起来和小米 Pad 6s Pro 差不多啊，但是在功耗和温度方面就强很多了。游戏过程中机身最高温度只有37.1摄氏度，大家把低这个字打在公屏上。原神方面同样是864P 分辨率下啊，vivo平均帧率是59.3，整个测试过程中基本都贴着60帧跑，平均波动是0.8，功耗是9.2瓦，温度也同样没有突破40，甚至小伙伴自己玩的时候插电跑啊都没有觉得很热啊。相比之下，8.2的平板就有些保守了，不过这里要提醒注意，864P 的分辨率在手机上啊还是不错的，但是显示在这么大的平板上，肉眼看着还是有一些糊。性能跟上的同时，希望这个适配的画质也能跟上啊。我们反馈给了 vivo 的工程师啊，他们表示也在做相关优化了。各家旗舰机都不一定稳得住的星体啊，平板上面表现怎么样啊？答案是对于9300的平板来说没啥压力啊，半小时平均基本都是贴着60帧啊，这机身最高温度也就只有41.2，没有这次平板的散热确实还是很给力啊，毕竟体积都已经这么大了嘛。前面咱们说原神的画质没有跟上啊，不过和平精英的画质倒是很给力啊，开启视效增强之后可以超到1440p，这个体验还是十分不错的。而且据我们观察，用平板玩吃鸡的小伙伴还不少啊，你平时用平板玩什么游戏？大家可以评论弹幕一下。续航方面啊，数据库标准的350尼特亮度75分贝条件下，连续播放航拍中国啊 ，vivo Pad 3 Pro 坚持了10小时14分钟。周末休息的时候，我们小伙伴把平板带回家玩，睡到11点起床之后又打游戏又看视频啊，一直撑到天黑还有电，这续航还是非常给力的。我操！还有这么多电，充电也由44瓦升级到了66瓦，看似这个功率提升不高，但实际在电池大了的情况下，充电速度有明显进步，半小时充入37%，前台充满用时1小时32分钟，完全充满带涓流呢是耗时1小时40分钟，看这时间确实挺长啊，但是你要知道这可是一个11500的电池，配合不错的续航和平板产品本身的适用场景啊，基本不会有什么续航焦虑。回到屏幕 3.1K 144赫兹的 LCD 屏幕，观感上没啥毛病，当然 LCD 的通病啊，边角偏暗的问题肯定也是存在的。这次比较大的改变呢是它的屏幕比例啊，由之前的7:5改成3:2啊，更适合办公了。毕竟都已经到了13寸了啊，这个分屏的办公和浏览网页呢可以多显示几行内容。屏幕亮度方面，我们实测了一下6块区域的平均亮度642尼特，激发亮度最高可以达到945尼特，还是表现可以的。不过同屏6个点的亮度差值啊达到了62，略微有一些高了。扬声器左右4开孔，但这次升级到了8个扬声器啊，再加上大屏，它的影音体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生产力方面呢，首先蓝心小微的加入确实方便了不少。以往我们编辑写策划的时候需要经常查询各种网页和文章，现在遇见某个陌生词汇，可以直接和蓝心小微对话啊，让他给你解答，甚至还可以让他帮你完成部分工作。比如在写这篇平板体验之前，我们就让蓝心小微给了一份平板测评的建议，你暂停可以看一下，其实还真挺全面的，感觉再进化下去，我们的编辑就要失业了。
互联方面也有加强啊，通信共享功能很多小伙伴可能已经很熟悉了。这次 vivo 终于补齐了这个短板啊，可以直接共享手机完整的通信功能啊，不仅架电话可以直接在平板上面操作啊，还支持直接使用手机的数据流量，出门在外不用再拿手机专门操作开热点。跨设备协同 vivo 一直做的还是比较方便的啊，只要在电脑上下载一个 vivo 办公套件，就可以实现多设备的互联啊。以往都是 Windows 的设备支持度更高，现在远控 PC 功能啊，把 Mac 设备也加入进来了。对于我们这种全 Mac 办公的工作室来说，这个功能是格外值得点赞啊，这就是有和没有的区别了。我们内部体验的这几天，这个功能的使用频率还是挺高的，日常办公确实方便了不少。配件方面，这笔依然是 vivo Pencil 2，老用户不用买新款了啊。不过键盘是有所升级的，相较于之前加入了一排快捷键，可以快捷截屏或者自定义 App 关联快捷键。而比较基础的键程和手感上面呢，内部几个小伙伴反馈都还是 OK 的。触控板呢依然很大，日常使用没什么太大问题。感觉这次的 vivoPad 3 Pro 和自己的 X Fold 3系列差不太多啊，就是全面啊，该有的东西都有了。如果说 vivoPad 2是把质感做到位了，那么这次 vivoPad 3 Pro 啊，在保留了这种精致感的同时啊，把性能也确实给你拉满，搭载了最新旗舰芯天玑9.3。如果你关注我们数据库的话啊，应该知道它表现确实不错啊，配合 vivo 出色的调教，可以说性能方面已经走到了目前平板阵营的第一梯队，甚至可以说是非 iOS 阵营目前性能表现最强的。你用个几年也不用太担心它的性能过时啊。而13寸的大屏配上8扬声器啊，这影音体验也确实不错。如果你在这两个方面要求都比较高的话，那么这次 vivoPad 3 Pro 值得关注一下。当然，对于平板类产品，我们还是那句话，勿创造需求，要按需购入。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产生一点帮助，记得下方给我们点个赞，特别感谢。我是你，本次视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